我最近回顾了我以前的影片，受到很大的惊吓，所以我想要把这个惊吓来一起分享给大家。这个影片是在2021年的凌晨3点，那时候我半夜醒来很渴，然后我的保温瓶里面刚好有半瓶的水，就是前一天晚上准备的，喝剩下的都没有动。然后于是我想说把它喝完好了，因为让浓稠的血液可以让它不要这么浓稠。于是我把它整瓶喝完。喝完过没多久，很快我的嘴唇就感觉到它肿起来，想说本身就很肿了，它还给我肿起来，想说完蛋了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然后我的手这2只手就开始痒，然后就这样抓，过没多久我2只手就开始起荨麻疹。所以这经验跟我说啊，其实我们的水隔天了都不要喝，因为它里面会有我们的口水，那当然细菌也一定很多。那这个经验就是跟我讲，真的很多，不要拿我们的身体去跟它开玩笑。那我们喝的水最好是好水，还有很多报道指出，我们的矿泉水里面其实有很多塑化剂，塑化剂也就是环境荷尔蒙，所以其实我们累积久了对身体都是不好的。如果可以，我们就用自己的水壶、保温瓶去装这些温热水。那睡前呢，最好喝100cc 的温热水，让我们的血液不要这么浓稠，在睡觉的时候可以做血液的循环，去把我们身体的一些囤积的毒素也好，去让它代谢掉。接下来我带着大家一起来看看这个惊吓的影片。首先你看到这个嘴唇就是超级性感的嘴唇，这个不用去打玻尿酸，只是喝一个放了隔天的水而已，就可以肿成这样。还有你看我的2只手，这个就是荨麻疹。所以呢，看完之后，隔夜的水你还敢喝吗？想知道我的嘴唇到最后是怎么消的吗？这我记得很清楚，还好那时候都戴口罩，我隔天就赶快去爬个山，我的嘴唇就消得差不多了，而且我的手也消得差不多了。所以呢，如果身体真的正在不舒服的时候，最好的方式就是去爬山，去让身体代谢一下，很快就可以消了，不需要吃什么药。